胃食道逆流的人也会，对他晚上11点吃完宵夜，结果呢，他11点半就躺着睡觉，结果呢12点就咳啦。那这就干嘛？就是胃食道逆流。所以说有时候我们医生在看病的时候说，为什么咳嗽这么麻烦，而且为什么要问这么多？你什么时候咳？有没有吃什么怪东西？有没有干嘛？为什么吃冰的、吃冷的、吃燥的？这些东西就是为了要理清说你的咳到底是什么原因。像现在有了小朋友啊，如果你是晚上睡觉咳嗽，就会很麻烦，因为他就睡在你旁边，会吵醒。对，所以像我就是睡觉的时候咳嗽，可是我就会要拿着棉被就。要憋咳，就憋咳，然后可是因为你憋咳，所以你没办法一次咳出来，你就咳得更严重。然后像前几天因为天气变冷，我就憋了一口气，然后冲到客厅，然后想说一次把它咳完之后找个喉片含着睡觉，但找不到喉片。后来我就在桌上看到一包蚊香片，就含了，至少整晚没有被蚊子叮了。就看到一包那个无糖口香糖，无糖那种超凉口香糖，我就一次吞4颗下去，哇，超凉！口香糖你把它吞进去吗？就咬，然后整个口腔就很凉嘛，听起来像在胡说八道，但是就很好睡，就凉凉的，对，就会很好睡了。其实有时候鼻塞的时候吃那个超凉的也是立刻就通了。其实刚刚有提到说，我们咳嗽有一个是因为咽喉。不管你是什么原因造成咽喉不舒服的，这种你喝一点温水，吃一点凉凉的薄荷的东西，基本上它有局部治疗的作用。只是说当那个时间过了嘞，你还是一样咳，这叫标准的叫治标不治本。我觉得有一个疑问很奇怪，为什么可以吃凉东西，但是喝冰水就会咳得更严重？这个就很奇怪，因为冰的东西一倒下去的话，它会到食道，会影响到气管。那因为凉的东西你是含在那个地方，它含的地方就是它只是局部散发出那种有点类似薄荷的感觉。它药效过你还是咳啊？对，OK， 好的，那接下来第3个。半夜咳、清晨咳，症状是过敏、气喘，多半无痰且干咳。分享我的心路历程真的很可怜。我从小我就是要用那个蒸喉器，就是会有水蒸气那种，每天就是在家里一直蒸喉咙，然后还要含在嘴巴里面蒸，就让那个蒸汽直接对嘴巴。然后小时候你们刚刚讲那个喷剂有没有？因为我真的是咳到气喘，就是我真的气管不好到这样子。然后我们家有超级多大罐的食盐水，然后医生会叫我妈妈去买针筒，然后针筒当然没有那个针的头啦，就是只有那个针筒而已，还要吸那个食盐水，然后从我鼻子灌进去，就整个把。对，就洗我的鼻腔。就是说我从小每天都在做这件事情，好痛苦哦。就是我已经习惯到，我还之后自己可以拿一个针筒起来这样这样2管，然后把东西吐出来。就我已经习惯到这种程度了。就是因为我以前太常。我的专长是这边。就是已经习惯到这样子，然后那个时候除了喷剂也没有用，因为我就是会喘嘛。然后你晚上真的没有办法，像长大之后，其实到我运动之前都还是这样，就到我接触运动之前都还是这样，所以你可能就是要除了喷剂之外，你可能还要吃药。然后像我老公可能也会想办法，比如说买成药或干嘛，就是治我的咳嗽。我觉得蛮妙的，就是说运动这个东西是为什么会改善这么多啊？运动治百病是真的。其实说实在，我本身小时候我气管也不好，我去当兵当了1年10个月的兵之后，每天操。操完之后我发觉我身体就真的变得很好。从此之后我开始退伍之后，我就开始那个跑半马。所以我发现说，其实运动这个东西，尤其对呼吸道。基本上，其实运动是有它的帮助。真的，而且特别强调说，为什么你对冷空气会过敏？因为你的身体就不习惯那个冷空气嘛。当你开始跑步跑久之后，你会发现一件事情，那个冷空气对你来说真的没什么，就没什么啊，就习惯啦。因为以前像到这种要变天啊，对，绝对逃不了感冒的。对。但是我现在真的运动开始，真的好多年都身体都很好。你要想上一次用健保卡什么时候？你想不到我上次用健保卡的时候是几天前。很常来开门的，因为以前是你只要一变天，你就会需要去看医生。然后当你开始正常运动的时候，你会想说，我上一次看医生是什么时候？好像2、3年嘞。真的啊，这是真的。所以其实算了，跟他们讲都没有用。健身房就再也没有我可以补充一个，就是因为我的那个做了很多的检查嘛，那我的医生他看到我的肺，假设肺是这样，他说有一部分已经被压扁了，就是因为被压扁之后，你的症状一直都没有痊愈，所以他就一直是处于这样的状态。所以你要好的话，你得靠运动，用有氧把它再撑回去，否则它其实平常就长这样，所以你就很容易因为支气管被压缩而过敏。那为什么会这样子扁它？因为它有我们常说我们肺部很特殊，说它是个呼吸道。
那我们刚才有提到说，万一你一直慢性的一直发炎之后，就会有一些叫纤维化，纤维化就会限制你肺部的一个扩张，这时候你的肺功能就会变低，那这时候你只好靠运动增加帮它撑开，帮它撑开。所以为什么说运动喜欢运动呢？就觉得越运动，它整个身体状况越好。对，那你越不做的话，你就越缩，你的肺就越来越缩，你可能以后变成爬楼梯、走路你都会喘。那挺胸可以吗？挺胸有用吗？挺胸是最基本款的，挺胸是运动吗？那医生训练呼吸嘞，训练呼吸呢，就是可能他就是死不运动。训练简单，就是训练呼吸跟挺胸。基本上，你甚至你说练那什么腹式呼吸，那都是叫基本幼稚园款啊。对啊，你要做到什么有氧？为什么叫有氧？你要会喘啊，要像有对啊，这样提升啊。哎，算，他们不懂啦，你讲到后面就要做一集了。你讲到后面会觉得有点生气。你们有人有气喘吗？我有而且我小时候就是基本上就是每个礼拜都要跑诊所那种，然后妈妈就是很辛苦，就是小时候都是要抱着我睡觉，因为我就是也是小时候一躺下去就会很喘，然后尤其是天冷的时候，我就是小时候都要带着那个吸的那个，对，一定要带着扩张器，每次去学校只要有那个跑步比赛，然后天冷的时候，老师就会打电话给我妈说，哦，她又气喘发作了这样，然后就是要赶快吸那个，然后就是赶快每天就是要送急诊这样，然后现在长大了就是有好一点，就变成是过敏，鼻子过敏而已。但是鼻子过敏的缺点就是它会一直引发那个过敏引发的感冒，对。然后反正我每次去看医生，就说哦你就是过敏，就是也没办法，你就是一直醒到后面变成在咳嗽这样子。然后所以现在好一点了，但是就是现在换变成我老公，我就是每天早上不知道他年纪大了还是怎么样，就是每天早上都一直在干咳，就是可能他觉得很冷，有冷空气吸进去，一早起来一定会先咳，然后常常就是咳干咳到这样，会这样吐哦。我说你怎么了？对，然后他就说没有，喉咙很痒很干，然后他说没事，我喝个水就好了。然后有一次很严重，就是他咳，他就是不管他，也不去看医生，就咳到吐血。所以他吐出来是有血丝这样。对啊，所以以前古装剧那种咳到吐血是真的，结果他是过敏性鼻炎。不。如果像以前的人，如果咳嗽看到那个手帕上面有一大块血块的话，我告诉你，那大部分都是肺结核。在以前我们不了解肺结核，很多人就是肺结核叫肺痨，它是个痨病，它会一直咳出什么状况？会咳出血来。所以这个病基本上为什么刚才说咳嗽超过2个礼拜要去看医生是有原因的，就是因为我们真的怕说你真的有可能这疾病。再过来有时候是因为你咳得太大力，一般来说因为你咳嗽咳太大力之后，你的那个支气管的黏膜受损。这时候你弹出来之后，上面会带什么？会带血丝。然后那个地方一受损之后呢，它大概要2-3天才会好。可是这2-3天你可能不咳嗽吗？不可能。所以你下次一咳的时候，又把那个咳出来之后，又咳出一个什么黑色的什么血块？为什么？因为它是结痂的，又被你咳出来，所以你就在那一阵子就那一直咳，然后又有血丝又有血块，就让你很害怕。这时候很简单，害怕就会来看医生，看完医生就照 X 光，照完 X 光就吃药，然后慢慢控制你的病情。OK， 那慢性咳嗽久了不治疗会变气喘吗？到底是先气喘还是先慢性咳嗽？其实我都跟病人讲，你是先有气喘这个病，你才会咳2个礼拜、2个月、4年。所以不是咳久咳到气喘，我都给他一个观念，你本来就是在黑菇啊。是你气喘引发的咳嗽了。对，那其实基本上刚刚有个妈妈提到说，其实小朋友气喘有个特色，他睡到凌晨3-4点的时候，他会睡不着觉，他会坐起来。对，因为我们常说那个时候3点到5点是走肺经的时候，这时候只要是有气喘的人，他3点钟一定会醒来，而且他一定要坐着。他一定要坐着才能够呼吸，他连躺着的时候，我告诉你，他整个肺像被淹没一样。这时候你就要得过来抱抱他，你让他的背贴着你的胸部，给他温暖化，让他能够热胀，气管慢慢打开，然后在你这样抱着他，他可以慢慢可以睡觉。否则我告诉你，他真的没办法睡觉，甚至他可能要这样趴着睡。可是趴着睡的话，背如果受凉的，对，如果背又受凉的话呢，一样又咳。